明主话，撇夷非其官不是，非其有不有，不立有恶人之条，不恶人言，立有恶人之条，有恶人言。如以调衣调官，则有多叹。虽恶之心，殊向人力，机关不正，方然其志。若欲将美言是个诸侯，虽有善机殊名立之者。不修也，不修也者，是言不识就义。六下会，不修恶官，不必销官，见不温贤，必以其德，为一己不完，一讲而不变，故话。你为你，我为我，虽贪撇罗田有我切，你恩怜为我大，我悠然有之该，而不自是言。官利自治，利治；官利自治，利治者，是言不识其意。明主话，撇夷爱，留下回不将，爱无不将，官主不由也。